老师讲一下，在我们维护 3D 打印机，一般来讲要有几个特殊的这个辅助工具。哪几个辅助工具呢？一个是料盘的包装塑料袋，这塑料袋不要随便扔，最好是收起来。一个是可以当垃圾袋，另外一个，对于拆挤出机这种模块，拓竹做的是比较优秀的。你在这边可以直接用这个螺丝把它松开来，防止这个东西到处乱崩。这点要提出重大表扬。有些厂商的挤出机模块，它是属于你要硬扣进去的，当你拆开的那一刻，它的弹簧会飞。就这么大一个房间，我告诉你，到时候崩的满地都是。我是怎么办呢？我就是装在塑料袋里面拆，你崩吧，你随便崩，你能崩得出这个塑料袋，我也就认了。所以说你们看得出来，我是塑料袋外面再加一层这个抹布。为什么这种抹布呢？是因为螺丝这种东西很神奇，它遇到这种硬的这种桌面它会到处乱崩。但是呢，碰到这玩意它就会软软的趴在这上面。所以说，防止螺丝出现意外，就是崩掉的情况，还是一个是塑料袋保险，让它扔进去。你看我现在这所有东西都在里面，那么我到时候一拎一提它都在里面待着。然后呢，如果说你要是怕崩的话，你就所有的在这个袋子里面操作隔着袋子操作没有问题的。我为什么这次要拆这个 PS 的这个挤出模块呢？是因为我遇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PLA 它不堵头，但是遇到 PET 机，无论是哪一家的 PET 机，它都会挤出机在那边咔咔咔咔的打滑。我就怀疑，我就不知道到底为什么。然后后面我现在看了一下它的整个这个齿是正常的毕竟来讲才用了1个月，而且还不是满负荷运行，没有出现到这个齿有问题。我仔细看了一下，这齿都是完整的。OK， 那么挤出机的问题就可以排除了，待会儿把它装回去。剩下的就是这个喷头，虽然我用了很多种办法。那个孔针替换料冷拔没有用。那我现在我也换了硅脂了，还不行的话怎么办呢？换喷头，我这边还有一个原厂喷头，到时候再接着换。但所有的操作还是老规矩，放塑料袋，下面垫张纸，慢慢的一点点认真的操作。反正不要慌，一定要充分休息。就是有一些朋友他这个使用这个拓竹也好，或其他 3D 打印机在进行维修的时候，千万记住不要疲劳操作，更不要走神，一定要聚精会神。你别他妈吃着火锅唱着歌，然后不小心把什么缓冲器装反了，然后呢，比如说正在加热的时候，你还在修，然后一下上料到时候搞得整个车祸现场我知道有些朋友他是属于那种集中注意力比较差一点的，像我这个人现在也是注意力涣散，一定要给自己一个稳定的地方，防止到时候找一个零件找半天。我跟你说，实验室越大，那个崩的一个东西基本上大概率是找不到了，一定要小心一些，好吧？希望同学们养成标准操作习惯。这个耗材的塑料袋不要到处乱扔，修东西的时候很重要。还有备一块抹布，包括我们 3D 打印机在进行维修的时候，比如说我在这边，我 3D 打印机在维修的时候，下面都会垫一块塑料布，所有东西全部都在布上面。一个是防止油灰尘对我们的平板造成污染，另外一方面也是为了保证我们的工作现场所有东西都能比较清楚一些。你别看 3D 打印机这机箱小，你一个螺丝崩掉了以后，你还真的不一定能摸得出来，好吧 ？Later。被气得咬牙切齿，无言以对。好了，大家看到了，现在这个新的喷头换上去了，然后刚才通过了测试，就是原先我这边送料，只要送进去的时候，它这边挤出机就会打滑，就会出现咔咔咔的声音。这对于我们 3D 打印这种老玩家来讲，再熟悉不过了。要么就是挤出机齿轮掉齿了，要么就是我们喷头堵了。刚才呢，通过我们这个检查以后呢，发现齿轮模组是没有问题的。这是万幸，当然了，这也是应该的。为什么？我这个齿轮模组总共也用了没太长时间，他这个时候就跟我说不行了，那明显是属于就是绝对是属于不像话那种类型的，这就没天理了。然后呢，喷头我换，这个喷头就很奇怪，这个喷头很新，没有出现歪斜，一切正常，看起来没有任何问题，捅也能捅出来，冷拔也能冷拔掉，但是就是换 PLA OK，PET 机就是不行。我刚才又截了一段 PET 机去走了一遍，一切正常，没有任何问题，这就好吧，换上去接着打。